你吃点那个，你吃点川贝枇杷膏。你每次咳你就吃一点。什么情况？爱我的话，给我回答。怎么了？我就是唱一下这个歌，怎么有些人这么激动呀？什么情况？我就随便这么一唱，怎么这么激动呀？什么情况？怎么了吗？你没听到？杨姐不在。是什么让阿姐那么激动呢？爱我的话，爱我的话，给我回答。我的爱呀呀没时差，等待是我为你付出的代价。在工作。